之前不是有水友，有几很多水友说我长胖了，就从我的脸看出来说我长胖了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我相对于以前是胖了一点，但也还好，我觉得。哎，跟我以前一样，我以前特别瘦，整个脸倒是有点那种，就是很显骨，能把骨头显现出来的那种感觉。以前可能不怎么吃东西吧，吃的比较少。我操！我傻逼！
不是这两个妈这么残的血，不把他们宰了，妈有点过不去。好了，把这炮他都没补，你他妈是不是脑残啊你啊？啊？吃杜城肯定要挨打呀，哥们！哪有吃杜城不挨打的说法？妈的！给他乱炸，我秒了。不然我吃你这个好吧，这上单有这么猛吗？
你妈的！嗯？加纳，你最好给我 C 啊！我 K 了这么多头。我没什么战斗力。
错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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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比赛去了，嗯，等会再来。